打呼声绝对可以算是睡觉时最令人焦躁的噪音前几名，但偏偏打呼的当事人都没自觉，往往苦的都是跟他们一起睡的另一半。前日，一名英国女性在半夜听到男友打呼，愤怒地将他一脚踢下床，却在事后发现原来打呼声是男友死前的呼喊。住在英国诺森伯兰郡的丽莎 Lisa Lee 与男友路易 Lewis Little 同居。路易患有罕见心脏疾病布鲁格达氏症候群 Brugada Syndrome。一般来说，布鲁格达氏症候群患者心脏构造与正常人无异，但有可能造成心跳异常，严重的话有可能猝死。医生认为路易的状况并不严重，应能健健康康地过完一生。却没想到某日半夜，丽莎听到男友大声打呼声，竟成了她死前最后的呼喊。丽莎听到男友打呼后，忍不住一脚将男友踢下床，而丽莎听见的打呼声其实是空气正在离开她的身体的声音。事后，丽莎察觉床单是湿的，才发现事情不太对劲，于是立刻打开电灯检查男友状况。竟看到男友的脸色发紫，并且已经没有呼吸了。路易的生活健康，运动也很充足，他被医师诊断为低风险患者，所以没有再服用心脏药物。可惜的是，原本不太可能发病的布鲁格达氏症候群意外的在半夜造成路易心脏停止，夺走了他的性命。路易和丽莎已经定好结婚计划，也挑选好了婚礼上播放的歌。在得知路易患有心脏疾病后，也会固定去旺斯贝克医院或 Freeman 医院做检查。谁也没料到死神竟还是找上了门来。丽莎在男友不幸身亡后，呼吁所有布鲁格达氏症候群患者都能装上能让心脏恢复跳动的心律去颤器 ICD。她相信如果路易有装 ICD，就不会发生此次的悲剧。现在的丽莎最担心的事情就是，她和路易的2岁儿子也可能患有相同罕见疾病，像他父亲一样突然猝死，所以她才更希望能唤起大家的重视，不再让憾事发生。不管是被诊断为多么轻微的疾病，都有可能在一夕之间夺走人的性命。人类的生命既珍贵又脆弱，无论身体有多健康，都要多加注意，才不会留下终生的遗憾。